啥都说，威廉·汉纳才是《猫和老鼠》系列中最敬业的导演。你可能不认识这个名字，但你一定听过他的配音。没错，人家不仅是初代系列的导演，还是能把惨叫配得堪比斯图卡轰炸机的神仙配音。今天就带各位回顾下汤姆最经典的10大鬼哭狼嚎。第10名，咱就是说都憋那么久了还能喊出来，看来是真的疼到了。最好笑的是，汤姆最后还专门跑国王床边再喊，多少也沾点故意的成分，看似走投无路，实则放手一搏。第9名，依旧秒开弹射起步这块，被太妃这么捅一下都不用感觉，看着就够疼。有一说一，我们至今也不知道汤姆的屁股上到底有多少个窟窿。第8名，这绝对是汤姆距离脱单最近的一集。只可惜带着杰瑞就注定没好事发生。本来胜券在握的约会，因为被杰瑞一通捣乱没泡上富家千金，还和半路插一脚进来的布奇打得两败俱伤，最后反倒是便宜杰瑞这小子了。第7名，汤姆这弹射你就学吧，一学一个不吱声。我是真想知道导演到底是怎么做到配出如此灵活悠长有魔性的灵魂弹舌。第6名，汤姆牌进口蜜蜂，谁吃了都说好。而说起吃，那自然少不了这集的另一个名场面。就汤姆那些年吃过的玩意儿，兽医见了也头皮发麻。第5名，有生之年也是看见狗子哄猫了，看得出来斯派克真的很照顾自己儿子，就是这俩眼睛跟白长似的。第4名，就是精致的摆盘，不是跟米其林学的，我不信。有多少人因为这个片段以为狗吃猫的，其实只是为了体现喜剧效果罢了。现实里的猫不仅不怕狗，甚至有不少会反过来欺负老实本分的狗子。第3名，斯图卡轰炸机的外号由此而来，没听过的朋友真的强烈建议搜索，助眠效果一流。第2名，汤姆看着自己的手指，这辈子也想不明白到底是自己手欠还是捕鼠夹子明眼。说没用吧，给自己夹个半死；说有用吧，伤害全打自己身上了。第1名，透着屏幕我都能感受到汤姆的绝望，比自己块头还大的老鼠夹子这么来一下，也就是汤姆自己能活下来。不得不说，导演为了给动画片注入灵魂真的是大牺牲，但也得益于此才使得猫和老鼠能成为享誉的不朽经典。